姚客真是专治各种嘴硬的人，我不服啊！根本都不辣，10个馍省了啥？光吃全国。今天江苏徐州，在我的味蕾里面哈，有一种美食是永远逃脱不了的。我的妈，黑乎乎的！这个黑鸭煲真是零次给无数次的选择。哇，这个感觉万事先喝汤。不辣啊！看这个鸭腿，我的妈呀！它这个口味是微微的发甜，有点辣。这个肉质啊，就特别的紧实。就对我来讲，这种黑鸭煲已经成为我味蕾里边的一种不可缺少的美食了。这咋能烧了我的大馒头啊？个人的爱好啊！它这个肉质特别的紧实，喜欢吃的特别的喜欢。牙齿。这个藕条哈，一吃起来它都藕断丝连。鸭头，哇，真过瘾。馍别开，我跟你说，就当一炸，这个感觉真棒。芥末菠菜，绝配！这个豆腐也不孬啊，扁担里边放的豆腐，绝配的，真的家人们。真是越吃越过瘾。来，开个藕条。这个藕条不孬嘞，干煸菜的那种。哎呦！尝这个干煸的鸡翅啊，外边裹了一层这面，里边超级嫩。这个也是那种徐州的做法，干煸的。它带的这个薯片有些有意思。来看这个排骨汤，哇，好香！排骨，哇，这个汤好鲜啊！这个藕，看，哎，看见你了，真美啊！黑鸭煲里边的经典的就是这个热干面，哎，看这个面条，包裹都这个汤汁儿。看这个是不是有个姚客了？你能单独的加吧？可以，免责协议。哎，很好也行。我的姚客，只要是干了这一碗，我得佩服他。面条都放里边，锅满姚客辣的面条的，也不辣。哇，一点也不辣啊，根本都不辣。我不服啊！哇，姚客真是专治各种嘴硬的人。他这个黑鸭煲，你不吃姚客辣，它的口味，包括它的肉质非常的好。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如果说不能吃辣的，千万别吃姚客辣，吃不完别浪费。昨天晚上就是我的一顿回味黑鸭煲。